上一讲我们讲了商王通过占卜活动，郑重地向上帝和先祖祈求丰收。这一讲我们讲两片殷商时代卜问是否风调雨顺的天象卜辞，一则是求雨，一则是问有无天象异常。我们先来看甲骨文合集14138版令雨。那么这篇卜辞呢，我们看它占卜呢是在哪一天呢？是在戊子这一天。一个叫阙的卜人，他卜的，并且真问的啊。那么这个真问呢特别有意思啊，就是正反对真，正面问一次啊，会不会怎么样啊？反面问一次，不会怎么样吧？看诏文的谁呢？是王啊，就是商王亲自去看诏文啊，并且做出了判断。后来呢又应验了，所以这个里面呢有序词。就是叙述一下啊，是谁真问的，然后又有命词啊，就是判断什么事儿的啊，那么还有验词啊，就是这个事儿应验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地极4月令雨，那个地啊就是上帝啊，就是天神，极就是道。那么极怎么有道的意思呢？我们来看甲骨文。他是一个人呐，下面有只手抓住他。那说你的说极代也，那么后来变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就变得下面这个手啊，就写的有点变形了。上面这个人他就往上挪移啊，并且这个人的下半部分也缩短啊，就成了我们现在极的写法。4月啊，我们看这个4呢，甲骨文写的很有意思啊。画4条横线。那么其实啊，在文字产生之初，很多民族表示数字1、2、3、4、5呢，它都是用画横线或者画竖豆这种方法来表示的。那我们甲骨文里面1、2、3、4、5都有画横线的写法。不过呢，到5呢也有点变化啊，就是因为有很多甲骨文卜辞里面。应用上面一横下面一横中间打个叉叉这样的方式来写啊，实际上就是上面一横下面一横也是加上去的啊，就是到了5呢都有一点变化了。这个4呢到经文里面也有点变化。月，这个月呢在甲骨文里面它是一个比较麻烦的字，月和西呢这2个字啊是经常混用的，所以于醒吾先生在甲骨文字释里面说呢，月本有形可象啊，西则无形可象。所以这个西呢，它就在月的中间加上一个竖划，作为指示字的标志啊，来区别这个月。于醒吾先生认为这个月和西呢，它是有底儿和没底儿的区别，但是实际上啊，还是比较复杂的。董东斌先生经过研究认为，这个甲骨卜辞前期啊，这个月呢，它里面是没底儿的，西的中间有底儿，但是到了甲骨卜辞的后期呢。这个西里面是空的，月里面又加了底儿，就是前期啊月中空空，西中有底儿啊，后期西中空空，月中有底儿。那么反映在我们文字形体的演变里面呢，就是这个月字啊，它加了底儿之后啊，慢慢的就变得像我们现在这个月的写法。令雨啊，这个令呢，我们看啊，它上面是一个倒三角形。下面是一个跪着的人，这表什么意思呢？有人认为它是表一个人在房檐底下接受命令。实际上啊，这上面这个倒三角，很多时候都是表示一个口啊，就是一个倒着的嘴巴。所以实际上这个令呢，就是发号施令，有人呢发这个命令，然后有人接受命令，是这样的一个意思。那雨呢，我们看甲骨文里面啊，它有时候用这个底儿啊。一个下垂的底儿来表示，但是有的甲骨文呢，它上面又加上一个横，这个横表示什么呢？表示天。到后来呢，又在这个天上面又加了一个小短横，作为一个装饰性的笔划。那么慢慢变呢，又把这个下面这个雨底儿呢和上面这个小短横连了起来啊，就变成我们现在这个雨。这个雨字呢，说你的是雨水从云下，说的很形象啊，就是这个水啊从天上落下来。所以这个雨在甲骨文时代，它就已经可以表示动作，就是下雨。比如
说像古诗上言里面说冬雷阵阵，夏雨雪，实际上是夏天下雪，不是夏天下雨和下雪。那诗经小雅大田里面说欲我宫田，那么还有像诗经北风篇里面说北风其凉，雨雪其滂，都是这样的意思啊。这是地及4月令雨，那么紧接着呢又从反面问一次，地伏其今4月令雨，就是会不会不下雨呢？那么商王亲自来看这个诏文，他做出了一个判断，丁雨不为辛，丁这天会下雨，不在辛这天下雨。那么丁呢，我们看它早期就像一个钉子的形状那么后期呢，到包山楚简里面，我们看它从这个图石的这个部分呢，从下面引出来一个小钩，再变到了睡虎地秦简里面，已经变得和我们现在的钉子写法很像了。那么这个布呢，它最开始就像一个有点像八爪鱼到后来上面加了一个小符号，慢慢变成和我们现在布的写法一样。布早期什么意思呢？有人认为是一个花的形状当然这个争论很多我们就不展开了。那么商王呢，他判断出来说要在丁这天下雨。好，这个事情有没有应验呢？我们看下面紧接着是验词，旬丁酉允雨。这个旬字我们看它就像一个弯曲的一个小虫子一样，所以有人认为这个旬呢，最开始可能就是一个蚯蚓。旬是10天，那么占卜的时候是哪一天呢？戊子，10天干，12地支。那么天干里面，我们从戊这一天往后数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、甲、乙、丙、丁。好，数到丁这天，正好是第10天头上，所以卜辞说旬丁酉，在第10天丁酉这一天允雨，果然下雨了，这个事情应验了风调雨顺了。那么商人呢还争问有没有天象异常。我们看甲骨文合集11485版月有时，这个卜问呢是在癸未这一天举行的，问旬无祸。那么从癸这天开始，未来10天有没有灾祸？后面说3日乙酉夕，月有时。结果第3天头上乙酉的晚上，月亮呢就有了月食。那么我们从癸未这天往后数一数癸、甲、乙，到第3天头上正好是乙。这个乙和酉搭配。那么这种搭配呢，我们可以简单提一下这个干支表这个天干和地支搭配，它不是随便乱搭的。处在奇数位置的只和奇数位置的搭配，这叫做阳干配阳支；处在偶数位置的呢，只和偶数的搭配，这叫阴干配阴支。所以这样配下来呢，只能有60种组合，就是60花甲子。月有时，这个时呢，我们看它上面也是个倒三角，也是一个倒口。这个口在干什么呢？在吃食器里面的食物。所以就是吃的意思也有食物的意思。那月亮有时，那这个字呢，后来我们给它加了一个虫在旁边，就是腐蚀的那个蚀，有月食发生。文，那么这个文字呢，我们看它很有意思左边是一个人，这个人跪着这个还举着一个手，这个手呢朝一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在哪儿呢？这是右半边画了个符号耳朵。那么有的卜辞里面这个手没举起来，但是我们看它上面这个耳朵的形状是特别夸大的，可能表示耳朵敏锐，也可能表示就是用耳朵来听东西。所以闻呢就是这样一个意思听到了，就是发生了月食商王知道了月食这个事儿。8月又记录了这个占卜的月份是在8月。那么从这篇卜辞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古人呢非常重视天象的记录，因为这些天象它事关人们的生产活动能不能顺利进行。那我们古人在生产闲暇时候呢，还要从事狩猎征战等等这些活动。下一节课
我们就选读甲骨卜辞里面有关征战狩猎的2篇卜辞：征土方、允寿。